洞察局势，开启视野，这里是火力早报时间。北约剑指北极，启动北极哨兵行动，俄罗斯亮出红牌。据北约盟军作战司令部消息，北约已经启动代号北极哨兵的多领域军事行动，加强北约在北极及高北地区的存在。该任务由设在美国弗吉尼亚州诺福克的联合部队司令部统一指挥，数万名北约军事人员将参加框架下的演习。任务初期，北约并不会大规模新建兵力，而是统一协调盟国现有的北极行动。丹麦的北极耐力演习、挪威的冷响应演习均被归入北极哨兵框架。行动计划包括北约舰艇定期演习、战机加强领空管控，在格陵兰及北极地区临时部署小型陆军部队。另一边，英国国防大臣西蒂明确，英军将在北极哨兵中扮演关键角色。未来3年内，驻挪威英军人数将翻倍至2000人。由英国主导的联合远征军同步跟进，计划今年9月向冰岛、丹麦海峡及挪威部署数百名军人，展开大规模北极演训。德国国防部长证实，将初步派遣4架台风战斗机参与任务第一阶段，并配备空中加油能力。丹麦国防大臣承诺做出实质性贡献，并强调必须确保北极在北约长期规划中占据关键位置。欧洲盟军最高司令、美国空军上将格林克维奇称，北极哨兵将彰显北约保卫领土、确保高北地区安全无虞的承诺。同一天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在国家杜马指责北约试图将北极变为对抗区，并在该地区多次挑衅。拉夫罗夫明确表态，如果格陵兰被军事化，在当地建立针对俄罗斯的军事能力，俄方将采取包括军事技术措施在内的适当反制措施。这是继1月15日扎哈罗娃表态后，俄方释放的最高层级军事警告。拉夫罗夫同时强调，北极应继续作为和平与合作之地，美丹、格陵兰三方的问题应由他们自己解决。表面看，北极哨兵剑指俄军，俄方也确实在过去1年与克拉半岛、莫尔曼斯克进行了33次北极军演，图 142MK 首次完成北极上空空中加油。但真正把北约拉到谈判桌前的摊手其实是华盛顿。今年1月，特朗普与北约秘书长吕特在瑞士达沃斯举行闭门会谈，特朗普多次扬言得到格陵兰，丹麦和格陵兰反复重申不卖也不转让。随后，欧洲计划承担更多北极防务责任，用集体行动对冲美国的构岛冲动。吕特与特朗普一致认为，北约应在北极共同承担更多，于是有了北极哨兵。这是北约向华盛顿递交的一份解围方案，意在向白宫证明盟国正在做事，不必通过购买格陵兰来设立北极防线。从诺福克的指挥到格陵兰的临时部署点，从4架台风战斗机到数万参演兵力，北极正在经历冷战结束以来最彻底的军事重构。之后如何发展，火力军将持续关注。今天的早报到这儿就结束了，下期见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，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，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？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。首先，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，比例准确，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，材质也说得过去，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。其次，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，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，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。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，价格确实比较亲民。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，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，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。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。